我们来收第一个笼子啊，收第一个笼子。好像没有，好像是没动静，应该是没有的，应该是没有的。哎呦，空的。是第二个笼子啊，这个好像是有的啊，这个好像是有的，有的，网在动啊，网在动啊，这个是有的。哎呦，还可以，还可以啊，4、5个还可以。哎呀，3个小鲫鱼放了啊，放了太小了。这是鱼苗，这个还放了啊，哎呀。看一下这个有没有啊？这一个有没有？是没有的。一个小鲫鱼。我们去下一个啊，相机没电了。这个有啊，网在动，这个是有的。抓紧时间啊，相机没电了，抓紧时间。这个是有的啊，网一直在动。哎呦，这个可以。这个网相当可以，这个不大啊，这个不大。这个网好像也有，好像也有，看一下有没有？有一个，就一个。看一下这个，这个好像没有的，这个感觉是没有的。一个小鲫鱼，就一个。最后一个了啊，好像是没有的，是空的，没有啊，结束了啊，没有几个鱼，结束了。